思维圈是先做了，再去判断，哈、哦，一般叫什么？哎，什么？先上车，后投票了，哈、哦，不是补票，先可能是后，就是说有些像台北市公车是，先上车就要给票嘛，啊，一个是下了车再给票，啊，这个地方是先判断，先执行再判断，先执行一遍，再去判断。哦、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如果这边找一下，就是说，哎，我们 index of， index of 是一个方法，那这个方法是做什么呢？去帮我在这个字串前面是 string， 哈、哦、，string 的一个类别，这个啊不 ，string 的一个物件呢、啊，就是里面我们不是从使用者那边读了很多的字进来，对不对？然后点 index of 就在里面找找看有没有什么，有没有这个关键字，那位置从哪边开始找？从 B。预设值是0嘛，所以从第0个字开始找，找找看有没有，有的话呢，哈，不管有没有，反正你就是要告诉我在哪个位置。所以如果 index 应该是会传2回来，因为我们刚刚那个是传2回来，那表示有找到了，对。如果没有找到就-1，-1的话，哎，那就跳离回圈了，因为你底下有个条件，如果 index 怎么样，它不等于-1的话就进入，有如果等于-1的话。那我们就这样跳离回圈，就不用再找了嘛，因为找不到就不继续找。所以如果找到的话，好、哦，如果 index 不等于-1哦，特别是不等于哈-1的话，那就是等于找到了再加一，然后第一次就执行那个第一次找到位置，然后往下再加一啦。为什么要加一？因为我们阵列是从0开始，那我们的理解是第几个字必须把它加一哈。哦，所以这样的话分别找，哎，这样的话就找到了。OK， 大概是这样子哈，其他的话我想细节部分哈，恐怕各位要实做抠一下大概就知道了。然后 run 一下有问题的话哈，再问好了。OK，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，试试看。那这一题基本上应该第二类里面哈，应该这一题算是比较难的，所以明天考试哈，只要你不要抽到后面有10的。哦，那应该就会比较顺利的，哦，不过也是一样啦，如果第二类抽到10，那前面10应该比较简单，然后总不可能两题都给你10的，哇，那你就，哦 ，OK， 所以明天基本上大概应该是这样的状况哈。哦